我特别喜欢吃这水疙瘩，到现在我也做这个啊。一般我就是拿肉丝儿，把肉切成丝儿，然后呢买这水疙瘩也切成丝儿，切完丝儿以后啊，稍微洗几和，然后锅里倒点油，取点花椒油，把肉丝儿下去一炒，葱姜蒜一炝锅，倒上醋，倒上酱油，把这个水疙瘩丝儿下去炒，炒完了以后呢，搁点糖提鲜味儿，临到最后出锅搁在这儿，一个一个夹着吃。男人们喝酒啊，最下酒的一个好菜，这么一吃，嘿，美极了，好极了。我一般都这么吃，不信您就按照我那方法您做一回，保准好吃。